世界的通道，这次惹出的麻烦实在太大了。龙胶南也迟疑了一下，而今的天波城上空的漩涡，已经变成了连接另一个世界的通道。从漩涡中钻出来的天魔越来越强，黑压压一片的天魔众像是潮水从天上涌来。离开吧，我都天的子民，离开我们那个崩坏的黑暗世界，前往新世界。都天魔王站在祭坛之上，张开八臂迎向空中降落的天魔，声音轰隆隆作响，惊天动地。来吧，我的子民，这个新世界不像都天那么荒凉，这个世界里有着美丽的女人，无穷无尽的食物，守护这个世界的都是弱者，让我们践踏他们。龙胶南看到自己的父亲已经被这尊魔王踩在脚下，父亲养的那条蛟龙也倒伏在地，动弹不得，而另一位教主级的存在也已经受手，头颅被都天魔王摘了下来，被其中一只手抓住高高举起。玉龙门真的要完了吗？他心中有些凄凉。天空中的天魔众纷纷如雨落下，向四周正在逃遁的那些将士大打出手。秦牧也被几个天魔从空中轰落在地，咚咚几声，6、7个天魔砸在他身边不远处，缓缓站起身来。对于天魔众，秦牧并不陌生，他与村长在夜晚游历大虚，寻找无忧香时曾经会过天魔众，杀了不少。这些天魔众身躯强大，长得千奇百怪，与人族不同，而且修炼的是魔气，擅长近战和法术，神通诡异，但又不如人族的法术精细。这些天魔刚刚落地，秦牧身形一闪，便来到一个天魔身边，手起刀落，将这个天魔斩首，随即闪身避开另一个天魔扫来的蝎子尾巴。乌亮的倒钩险些将他挂在钩子上，秦牧并指向前刺出，少宝剑将那个还未来得及收回蝎子尾巴的天魔刺穿。反手天魔自在印，将身后向自己靠近的一个天魔的魂魄拉出体外，直接将其魂魄震碎。远处一个牛首天魔指着他，高声叫道：“勇士，我要挑战你！来啊，谁怕谁！”秦牧暴喝，元气爆发，催动霸体3单弓。那牛首天魔咆哮，快步冲来，手中托着一口3丈多长的大刀，刀刃触地，一路电光火光拖行而来，猛然暴喝一声，向秦牧挥刀劈下。就在此时，空中一条大蛇轰然落地，将那牛首天魔压成齑粉。龙胶南驾驭大蛇落在地面上，蛇尾横扫，如同滚动的大铁柱子，一路碾压，碾碎了数十个扑来的天魔。秦牧闪身便走，龙胶南正欲杀来，突然空中黑压压一片，无数天魔落下。饶是他的修为超过了秦牧2、3个境界，也陷入苦战之中。秦牧也陷入重围，胡灵儿立刻唤来龙卷风，围绕他们旋转，但还是有天魔杀入龙卷风中，向他们扑来。从另一个世界涌来的天魔越来越多，远远看去，像是无数苍蝇一般从都天飞来，铺天盖地。祖师说自己闯的祸要能自己摆平，这次我是摆不平了。秦牧额头冒出冷汗，突然从南方传来明亮的光芒，那光芒在空中移动，将天地照耀得通透。那亮光越来越明亮，飞速从南方移动而来，所过之处，无数天魔纷纷从天空中坠落，身首异处。秦牧抬头看去，心头大震，那亮光是剑渠，无数口飞剑形成的剑渠，到底有多少口飞剑，根本无法去数清。而在剑群之中，还有数以千计的剑丸，在不断飞速旋转之中，剑丸如同一轮轮明月，转动之时，不断有飞剑从剑丸中飞出，或刺或斩，或削或切，或云或挑，将空中一个个天魔斩杀。那剑群实在太广阔了，每一口剑迸发出的光芒都十分耀眼，这些剑只怕有几百万口之多，光芒汇聚在一起，着实壮观无比。从都天中涌来的天魔虽然黑压压铺天盖地，但是被那耀眼夺目的剑群扫过，天空很快又干净下来，只剩下无数尸体正在从天空中坠落。天波城中，都天魔王脸色大变，咆哮一声，加紧召唤自己的真身降临。祭坛四周的数以百计的天魔声音洪亮无比，以魔语和无数尸骨来唤都天魔王真身。天空剧烈震荡，一只巨大的脚丫子从另一个世界探了过来，这只脚四周有滚滚魔火熊熊燃烧，将那片天空烧得赤红。而空中的剑群突然折向，
呼啸向天波城涌去。剑群的规模几乎与天波城一样庞大。城中，都天魔王怒吼，八臂高举，嗡的一声，一面巨大的黑幕屏障出现在天波城的上空，将天空遮住。只一瞬间，无数嘈杂刺耳的声音传来，震得无数人耳膜流血。那是飞剑碰撞到都天魔王的黑幕屏障的声音，叮叮叮的声音几乎是同时爆发，所以让所有人的耳朵都承受不住。秦牧的耳朵也失聪了，听不到其他任何声响。他四周数不清的天魔捂住自己的耳朵，蹲在地上，难受至极。天波城对岸的武定郡，无数延康将士正在城前对抗天魔众的入侵，杀得天翻地覆。这剑光与黑幕屏障碰撞发出的嘈杂声响，也让这无数将士难受至极。只是距离较远，还可以承受得住。江面上传来扑通扑通的声响，那是飞向对岸的天魔被震得从空中坠落，跌入江中。武定郡的城楼上，一位白发苍苍的老将军露出惊讶之色，道：“国师，对岸来了一位大高手了。”魏国公，此人何止是大高手？延康国师站在前方，遥望江对岸的情形，道：“他的实力与我相去不远，比当初围攻我的那3个老怪物还要强一分。”魏国公露出疑惑之色，打量正在对抗剑群的都天魔王，又抬头看天，天上都天魔王真身的半条腿已经踏入这片天地，不解道：“谁换来的这尊魔王？也太狠了吧！南疆的这些家伙为了获胜，难道已经不择手段了吗？”延康国师摇头道：“有我在，都天魔王降临不到这个世界。相反，召唤出这门魔神的，算是为了我延康立了大功。天波城不就这样被破了吗？省得我们的战士流血。换作是我，为了我们的战士性命，我也会选择这么做。”魏国公叹道：“国师，这便是他们不理解你，说你是魔道的原因。”延康国师迈步走出城楼，向对面的天波城走去，微笑道：“他们如此说，只不过是因为我触动了他们的利益。我的功与过，不是当下的人所能评定的，而是要等到千百年后的人们来论定我的功过是非。何况，在我的眼中，他们已经是死人。”天波城中，都天魔王闷哼，8只手掌血肉模糊，那无数口利剑的攻势着实骇人听闻，传来的力道让他这具身躯承受不住。倘若是他的真身前来，自然可以接下，但是这具身躯不过是木胎所化。秦牧用魔音召唤他，秦牧的实力太弱，让他能够通过秦牧传递过来的能量太低，还不足以与这个操纵无数飞剑的强者抗衡。就在此时，他看到从江的那边走来的中年男子，都天魔王心中凛然，正要腾出点力量，突然看到扑面而来的剑光，那是何等惊艳决绝的一剑！这一剑蕴藏着剑道中最为深奥的妙理，将剑道的变化、剑道的杀机发挥得淋漓尽致，像是在他的眼前展露出最精美的画面。见到了这幅画，死也值了，他也就死了。他的头颅被这一道剑光所斩，长着4张脸、12只眼的脑袋从脖子上滚落下来。延康国师收剑，迈步走上天波城。城中的那些天魔众正在主持着祭坛，见到这个中年男子，立刻有不知多少天魔蜂拥而上，向延康国师扑来。接着，都天魔王巨大的尸身倒下，那黑幕屏障也分崩离析，当空瓦解。正在攻击黑幕屏障的无数口飞剑，突然猛地一收，纷纷向剑丸中钻去。当空漂浮着数千口只有指头大小的剑丸，在空中滴溜溜转动。这时，远处飞来一口箱子，木箱子的盖子打开，数不清的剑丸叮叮咚咚地往那口木箱子里钻。延康国师看着那口木箱子，若有所思，没有动弹。而在他身后，则是延康国的大军，正在渡江杀来，扑入天波城中，大开杀戒，与那些天魔众站在一处。祭坛没有人主持，那场惊心动魄的召唤戛然而止。天空中越来越大的漩涡立刻停止生长，然后缓缓缩小。都天魔王的真身已经踏进来一条腿，被逼得不得不抽回腿脚。天空深处隐隐传来一声怒吼，似乎极为不甘。天波城外，秦牧也在抬头看向半空中的那个木头箱子，露出疑惑之色。这口箱子很眼熟，好像是村里铁匠铺里的那口。那口木头箱子里面也装着满满的银色丸子。司婆婆还对我说，那些不是剑丸，就是普通的银丸子，还说哑巴爷爷不可能那么有钱。他看到半空中的剑丸已经悉数进入木头箱子之中，木头箱子则在缓缓下坠。
连忙撒腿狂奔，向那木头箱子坠落之地跑去。那口木头箱子沉降下来，消失在一片林地中。秦牧呼啸冲了过去，看到一个布衣老者，背后背着一口打铁用的炉子，手中提着一口木头箱子，满面风霜，是岁月留下的皱纹。那布衣老者看到他跑来，咧嘴笑了，嘴巴里没有舌头。哑巴爷爷！秦牧连忙跑过去，张开双臂，用力地抱住那个布衣老者，想要将他抱起来，但这布衣老者却像是世间最重的山，根本抱不动。秦牧兴奋地哈哈大笑，使出全力想要将他抱起，还是抱不动。哑巴啊两声，将箱子放下来。秦牧终于将他抱了起来，转了2圈，然后将这老者蹲在地上。哑巴屁股坐地，爬起来拍了拍屁股上的灰，比划了2下，意思是你太坏了。哑巴爷爷，你怎么也出村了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秦牧心中又惊又喜，飞速问道：“你刚才好厉害，箱子里都是你练的剑丸吗？还有谁跟你一起出来了？”啊啊！哑巴一边说，一边比划着名手势，2条眉毛皱起做无聊状，巴掌拍了拍放在脸颊边做睡觉状，然后伸出2根手指做走路状。他2只手飞速的比划，面部表情也瞬息万变的秦牧眼花缭乱，连忙道：“哑巴爷爷，你慢点说，我听不过来。龙爷爷呢？他怎么没有跟着你？”哑巴露出得意之色，比划了一番，意思是他自己偷偷溜出村子的，没有告诉任何人。秦牧眨眨眼睛，笑道：“你不知道，我遇到了屠爷爷和虾爷爷，还有司婆婆，他们都已经离开村子了。”哑巴诧异，啊2声，提起木头箱子递向秦牧，示意帮他拎着。秦牧冷笑，没有搭手。哑巴爷爷，你休想再糊弄我了！你这口箱子沉得很，里面装了几千个剑丸吧？你的剑丸沉得很，箱子更沉。我若是帮你拎着，绝对会被压得双肩脱臼，趴在地上。我从前上过1次当，不会再上第2次。哑巴咧嘴无声坏笑，向秦牧竖起大拇指。残老村最会捉弄秦牧的，除了瘸子之外，便要数他了。